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小浩。那么今天我们来看一下，就是这两个表盘，这是跟上一集一样的哦，也就是那个二手的古董店买的。然后它原本是有那个塑料包装哦，这个是30块，然后这是100块，因为这是那个 PB 限定的，所以包装的话我是还有留着，不过我已经打开了。这里的话呢，原本是一个绝缘条，为什么我会这么说呢？因为原本这一期影片呢是拍了影片的，可是我发现到呢，就是我介绍的时候会有点，因为那个时候太久没有开箱了嘛，介绍的时候会有点结巴，又加上我剪辑了过后，我觉得不是很满意，所以我就再重拍多一次。那么刚好有时间哦，就赶快来拍一下吧。那么这个的话呢，我就不展示了，因为这个是有点故障了哈，它电路板有点故障了，不过给我修好了。修好了过后的话呢，就是不能插腰带，可是按它后面的按钮的话呢，还是可以的不过这个就没事情，因为这是完全没开过的哦，它只是分开来卖而已。那么这个 build 的话呢，我们先展示这个吧，因为这个插腰带的话呢是完全不能的，它的灯光还是有啦，就是2017啊红蓝的灯光还是会有，可是也就是不会出现名字，而且只出现年份，而且也没有音效。那么直接来听一下这表盘吧。那么这个它是和最原本的表盘不一样的哦。最原本的表盘是可以旋转的，而且里面是原本的成型色，然后这边才是贴纸。那么这整颗都是贴纸哦。可是我忘记了这一个是它是盒丸还是扭蛋的，所以不管了，直接来听一下吧。它的声音会有点杂哦，所以就是没有办法，有可能它扭蛋呢，或者是盒玩它这个规格也就是这样，又加上我是买二手的，所以它就是音效有点杂音哦。那么前面就是喊名字，然后这一句的话呢，就是介绍他是科学家什么的。Build 我没追啊，所以我不知道。那么这变身音效，然后这是它的必杀技。一开始我插这个腰带的话呢，它只说这个必杀技这个台词而已哦，前面的3个音效是连说都不说的，所以就是这个完全就是不能插腰带，这个已经坏了，已经放了2颗电池，没想到还是坏的。不过它毕竟才30块，也就算了，就不计较那么多了哦，所以也就不要那么计较了。那么我们直接来看一下这个。那么这个的话呢，从外观看的话呢，它是2021，然后会有一个好大声，然后它是有一个 Revice 的那个标志的恶魔标志。那么旋转一下，这个旋转度的话呢，那个感觉好像完全不一样，应该是每个表盘都是这样吧。好，介绍名字。介绍这个假面骑士的那个台词哈，那么就没有第3个音效了。不小心按到，它是没有第3个音效的哦，因为你们看 GO， 这里是念台词嘛，那我们这 BGM。它是有 BGM 盖茨的也是一样哦，盖茨的也是会有，然后这个是没有的。我发现应该是每一个借这些前辈和后辈的力量都是没有了，就只有主骑士才有。那么我会重拍的原因也是因为，不止因为那个 build 的关系哦，也因为影片有杂音，又加上这个腰带呢有点爆音哦，在影片上面，所以我现在只想重拍多一次。那么开机了。直接变身吧。
好，这个也就是它的变身音效。然后它是因为最高年份是2018嘛，所以到2019的 Zero One 啊，还有 Save 2020年啊都是没有的哈。所以就是到后面的最高的年份也都是这些乱码，差点说成乱码1/2。这里的话呢，这里的副骑士这里也就借力量的话呢，它是没有那个，它是没有它自己的那个必杀技的哈，就只有触发技偶的而已，它这里只是触发一个小音效，应该是每一个借力量的这些骑士都应该也都是这样子吧，这个我就不是很清楚，因为技偶的话呢，我只买了 Build 和这个 Vice 的这个表盘而已，那么。我们来试一下盖茨哈。好，基本上都是一样啊，除了这盖茨前面不一样以外。好，必杀技还是主骑士来放那个音效哈。那么我不敢转那么用力，是因为怕等下又像上一次拍的时候就是爆音哦，所以就是转小力一点。那么也就是这样了。好了，那么今天影片到这里了。现在我一共有4个表盘了哈，那么买了这4个，这个 build 有可能会再重买多一个，就是直接买 DX 了，不要直接买这个扭蛋或者是盒玩系列的，就直接买 DX 的是最好的。那么也快下雨了哈，现在已经打雷了，那么我们赶快来结束影片吧。好，那么今天影片到这里，如果你们喜欢这一部影片的话呢，记得帮我点个赞，还有订阅我。谢谢收看，我们下一期影片再见，拜拜。我们全部一起感应怎么样？